位在北河区的大洞山，是台湾市最高的山，也是很多山友要去北玉山进行训练的基地。这几年来，在北河公所的打拼之下，吸引了不少游客来七头北山。为了让在地囡仔更加了解到故乡的自然文化，公所特别甲协内各中小合作，办理相关的课程。我们白河国中小的毕业生来登我们台南的最高山大洞山，那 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讲，和咱这囡仔安尼，除了也要读书，阿妈爱也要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那借由这一次的爬山啊，让他们知道说，健康的一个重要，也让他知道说，永远都记得说，原来我们的大洞山就在我们的故乡，这是我们今天办理最大的一个用意。身为白河区的一份子，其实我们利用这次机会啊，带着孩子把那个故乡的这一座啊，那个台南第一高峰啊，登顶啊，它、啊、其实也是某个层次的一个宣示，因为我们今年参加的都是我们各校的毕业学生，那这些孩子登了山，它、啊、等于又是另外一种形式的成年礼啊齁。那我们也希望白河区的每个孩子都知道我们大洞山它的美啊，它对整个登山这样的一个领域的一个贡献。这回参与的囡仔有北河国中，也有区内各国小的毕业生。在大台南登山协会24位的志工的带领之下，囡仔靠家己的双脚，豆豆爬起哩到山顶，沿路大家互相帮助、互相鼓励。区长邓丽华嘛，全心办证书，和顺利完成的囡仔，希望讲透过这款难得的活动，让囡仔留下深深的记忆。南台新闻台北河综合报道。